好，軍事消息來看到的是中國大陸的海軍換擋狂飆。今天會來特別關注軍事消息是這個四川艦，它的電磁彈射首度曝光了。接下來會不會在上面可以狂放，包括了殲35啊、空警600，甚至是攻擊11隱形無人機？中國現在打造的這個海上無人機基地第一島鏈的防線面臨全新的挑戰。好，今天會來做深度的剖析。中國大陸最新，我們來看到解放軍公開的這個宣傳片哦，是最新的制勝宣傳片，上面可以看到076的2棲攻擊艦呢首度曝光，尤其是有電磁彈射跟這個阻攔索正式的現身。來看一下現場最新畫面。好，這是中國大陸最新釋出的這個制勝的宣傳片，也代表四川艦不再只是傳統的2棲攻擊艦，是朝輕型航艦、無人機作戰平台的方向來特別做轉型，並且走向低成本、高出動率。跟福建號不一樣的地方，福建艦不一樣的地方就是這個福建艦主要是往這種大型的航艦的方向去跨越。那我們來看到四川艦它有哪一些很重要的小檔案呢？包括它的噸位4萬噸級，剛剛提到了，首次採用的就是電磁彈射的技術。好處就是可以攜帶更多的燃油跟武器，並且提高它的起降的效率。那麼它在上面可以操作，包括了殲35逆中戰機嗎？也可以搭載空警600預警機，形成一個完整的海空偵搜跟打擊鏈。近年來它快速的發展，就是我們特別關注的攻擊11的隱形無人機，會不會未來四川艦也可以像下餃子一般，連續放出這種攻擊11來展現一種無人機蜂群的攻擊能力呢？並且執行偵察、電子干擾、飽和攻擊，乃至於自殺式的屠防，可不可以做得到？那另外呢，四川艦也可以跟052大驅啊、052型飛彈驅逐艦、054一起組成海上的打擊編隊，未來可以和解放軍其他的航母組成一個海上聯軍。有關於它的最新戰力，還有特別需要特別關注的這一些關鍵戰力的部分，李將軍怎麼看？我覺得076哦，很多人都認為它是可以當做一個準航母，或者是一個輕型航母來運用。但是我認為它主要作戰任務還是在登陸作戰，以登陸作戰為主。當然你可以說，哎，那登陸作戰為什麼要有這種電磁彈射？這個包括殲35，包括空警600，你知道嗎？這個2棲作戰第一件事情就是要保有登陸地區的完整的制空權掌握在你手上，不然的話，你登陸船團、登陸艦隊，還有登陸的部隊，很快就會被敵人的這個制空武器全部消滅光了。所以第一件事情就是要有制空能力。那我們看到076這款這個軍艦來講的話，它因為有電磁彈射，所以它可以彈射空警600，可以彈射殲35，同時也可以彈射這個攻擊11等這種無人機。那它主要目的，我認為這些彈射這就是制空力量，它主要是在為登陸的船團，還有登陸灘頭的2棲登陸部隊張開一張這個防空火網，保護他們確保他們在這個地區的空優不受這個敵人空中的武力威脅，這是第一個。所以它有這個空中制空的能力。第二個，它有登陸的能力。它登陸能力，我們看到它有2種，一種就是這個由海向陸的登陸。我們可以說從肚子裡面，它可以放出來它的這種氣墊船，或者是2棲登陸戰車向灘頭來登陸。那此同時，它可以用它的運20的直升機直20的直升機將這些這個機降的部隊直接空降到敵人後方。你知道以前我們在防禦作戰的時候，我們經常這個狀況會設置敵人在這個地方登陸，你背後有敵人空降部隊或者是機降部隊，你就一個反擊部隊，你是先空後陸還是先陸後空？模擬指揮官下達決心，就是同時在海灘有登陸，同時在後面有機降的時候，你這時候防衛部隊你要怎麼辦？但是它就可以同時這個2個地方同時登陸。第三個，我們看到它可以同時做火力支援。以前這個2棲登陸船团，它火力支援，我們從這個諾曼底登陸的一些影片可以看到，都是用軍艦在擔任的，軍艦的岸炮在岸轟但是我們看到這個今天我很訝異的076，它居然可以放 PHL 這款的這種火箭炮，可以放在船上面來攻擊，也就是說它本身也可以擔任火力支援、擔任岸轟的任務。第三個它可以直接擔任密支的任務。以前密接支援
因為你登陸部隊上去之後，我們2棲搶灘上去之後，那敵人一定在灘頭會抵抗嘛。對，那抵抗來講的話，這時候你要很快有火力可以支援你的登陸部隊對敵人攻擊。那以前來講的話，可能要呼叫岸炮支援、艦炮支援。哎，這個我是什麼前方方位多少，角度多少，然後艦炮來按轟過來。可是那個很危險，知道嗎？為什麼？因為那個船是在顛簸的，你知道，那個炮如果說是萬一歪一下或高一下的話，那個炮彈就可能打到自己部隊。但是我們看到076，它可以用這個直20的武裝直升機對第一線部隊直接實施火力的密接支援。最後我們再講。076它還可以制海作戰，哈，這個它自己本身也可以包括它所帶的這些戰機來講，如果攜帶了對海作戰的無人機攜帶對海作戰的導彈，也可以發揮制海作戰的功能。所以我覺得076哈，我個人來講，我認為它是2棲登陸最好的一種武器。當然你可以說，哎，它有可以起降可以放飛各型的飛机，可不可以當準航母來運用，或者當輕型航母來運用？當然可以，這是絕對沒話講。但是我們要知道，所有的武器裝備一定有一個主任務嘛，哈，還有一個次任務。就像是我们一门火炮，你主要是发射炮彈出去消滅敵人，但你說可不可以打信號彈？也可以打信號彈啊，也可以打照明彈啊，但是那是次要的任務。所以我認為076還是最主要的任務。但是講到這邊，我特別要這個擔心的哈，其實我覺得四川艦其實對我們台灣威脅是非常大的。它只要有一艘的軍艦，它裡面還同時可以帶一個營的這種2棲登陸部隊哈，官兵呢可以帶到500個人哈，可以帶那麼多。那你想想看，如果說現在四川艦是第一艘076，那如果搭配，如果說未來它成軍4艘或成軍5艘6艘，如果說再加上075，再加上071等2棲登陸艦來講的話，我覺得對我們台灣的威脅哈是非常的大，因為它可以同時在台灣各個地方。以前2棲登陸，我們經常講說這個紅色海灘，因為受限於這個 LST 這種登陸艇它的這種角度來講，你一定要那種沙灘跟海水的坡度要30度才可以實施登陸，所以我們稱那個地方叫做紅色海灘。但是如果說我剛剛講的這種四川艦，它在東部海域，就算是你的任何一個地形，它都可以實施2棲登陸。其實對我們台灣來講的話，四面八方都受到它的威脅。好，所以076的出現不只是威脅台海，包括了整個第一島鏈哦。那它的戰力的部分，主要還是以登陸為主。不過呢，它也可以被視為是一個輕型的航母。所以呢，透過這一次的電磁彈射，可以起飛，不管是殲35啊、空警600，再來就是特別關注到這個隱形式的攻擊11無人機，如何改寫海戰規則。再來比較好奇的事情，也要請教賴老師怎麼看，就是為什麼在這個時候公布了這一段影片？有沒有什麼特別的意義？賴老師，我覺得這個意義當然很大了哈。第一個，它就證明了，就是說美國一直強調，或是台灣一直在講的，就是說第一島鏈早就不存在了，因為這種2棲攻擊艦啊，它基本上它使用的時候就已經是搶灘登陸。那換言之，也就是說島鏈早就被切斷了，早就沒有了啊。所以我覺得美國人自己也知道，他在西太平洋這個部分海空軍的總體戰力，它是遠落後於中國大陸，已經沒得比了。第7艦隊在於台灣的東海跟南海這個地方，它也沒得跟解放軍作戰，他心知肚明，都很清楚啊。所以我覺得吹牛可以了，但是務實一點，就是他在東部海域、南海這個海域，美軍不敢跟解放軍來真正的較量。那為什麼四川艦會引起這麼高度的一個注目啊？因為四川艦在進行攻擊的時候，它不會只是一艘單艦，它護衛艦還是會陪着它走的，不管是聯五2D 或者聯53甚至傳統一點的聯54都有可能搭配的搭。像美國這一次的這個從這個印度洋這個地方撤回來的這個2棲登陸艦，事實上也是搭配的其他的護衛艦一起進行的。我們要看到的就是說，為什麼076的四川艦引起大家高度的關注？第一個，它是第一艘電磁彈射的2棲攻擊艦；第二個，它是第一艘可以電磁彈射無人機的一個2棲攻擊艦；第三個，你現在也看到了，它也可以實施遠相火的一個攻擊，也就是說，這個單艦它本身除了有空中預警機，空中預警機你也知道它的作戰縱深就更長了，
它的整個空戰的面積就更大，就代表它本身會把無人機群，會把這個這個殲35的艦載機，還有它本身用空中預警機，把整個它要開始登陸作戰的時候的整個空域這個部分進行更大面積的一個掌控跟一個制壓。那這麼大面積的一個制壓，所以它的空警也好，無人機也好，它本身可以對空對空，也可以空對地的一種作戰打擊。另外，它本身的遠箱火也可以海對地的一個打擊。這個作戰的面積就更火力就更為強大了。所以它本身的這樣的一個，因為它4萬噸，對，很龐大的一艘大驅。這個大驅的火力這麼的強大。它自身的火力已經是這麼的強大，再搭配其他的例如說052或者055，它本身的防空跟這個海對海或者海對地的這樣的一個作戰，那等於是它本身要攻擊的或者要搶灘的這個面，它的作戰範圍是非常的廣大的。我個人是認為，當美軍看到四川艦出來的時候，他已經很清楚的知道，不管在南海跟菲律賓的一個作戰，或是日本要介入兩岸的戰爭，對日本的本島都可以進行攻擊。我覺得這個對日本來講，他當然也知道，怎麼可以惹中國大陸呢？所以嘴巴講可以啦，真的要做的時候，他是不敢的啦。是，好，所以這個076的出現，也可以看到解放軍現在打造這種更為完整的遠洋作戰的體系哦。那我們也特別來關注到說，其實不只是076而已，一直從之前我們關心到遼寧艦啊，到山東艦，到福建隊的整個編隊，甚至到076、075，甚至是剛剛莊敬原特別提到071船塢登陸艦等等，再加上055，形成了一個很大規模的一個打擊群，也就是航艦打擊群，再加上2棲打擊群。那這也是美軍現在所最擔心的部分嗎？美中霸權在這邊的決勝，那楊老師又怎麼看？我們現在看解放軍海軍啊，是不是跟美國的整個航艦打擊群，還有就是2棲艦的打擊群相類似？其實是有的。你看相關的就是航空母艦搭配的，比如说美國這邊叫做這個康德羅加級巡洋艦，或者是伯克級的驅逐艦。那中國大陸這邊呢，那當然就是055、052D 了。所以很清楚這是一個相搭配的。但是你可以看得出來，他們彼此在就是船艦的這個新舊以及相關的設備上，其實我覺得相去不遠哈，甚至中國大陸都有迎頭趕上的情況。2棲打擊艦很清楚啊，那就是美國的美利堅號搭配的，比如說黃蜂級的或者黃蜂級它的2棲攻擊艦，那搭配的它相關的這個驅逐艦，那中國大陸就是075、071啊，可是呢，這個076就不一樣了，對，就彎道超車了，因為它可以搭配的，剛才有提到的，就是整個電磁彈射以及無人機作戰平台，所以這就顯現出整個在這個區域的作戰我覺得雙方的這個層面就有差別。美國基本上是由海向陸的全球投射，中國大陸是在這個西太平洋的區域拒止跟反介入，而且不要忘記哦，它是這個等於是一線內線跟外線。什麼是內線？也就是沿岸的相關的這些飛彈啊，相關的這些整個是連接在一起的。所以如果在這個區域你真的要去進行作戰的話，那其實我覺得美國面臨到的是更大的第一島鏈的這種絞肉機的影響，因為整個中國大陸的370艘這相關的這個船艦都在這個區域。講到這邊呢，強調一個很重要的前提。他們真的會以這樣子的方式進行這種海戰嗎？全面的作戰嗎？其實這是在姿態上，這是在戰略上，以及在作戰上擺出來，甚至美國排練出，就是說針對055的這些轟炸，人家是靜止狀態，沒有防禦的，對不對？那你用長程的反艦飛彈導彈去攻炸，那好了，那算是一個政治上的一種檢視。不過你不要忘記啊，之前那個巨浪潛射飛彈的試射成功，就表示什麼？雙方都是核武大國了，姿態擺出來不會真的作戰，不會打起來了。所以美國在這個區域就已經開始在做撤散，然後去中心化，慢慢走向關島或者是第二島鏈。而中國大陸呢，是可能要突破這個線，進入到第二島鏈，破鏈的這個態勢。所以你看到這個區域就慢慢的擴大擠壓到美國的真正的第三島鏈。甚至到美國的西岸，
這是未來可能會出現的情況。好，謝謝楊老師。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来。觀眾朋友們，我們要開會員頻道啦！因應呢美中、中東還有印太的亂局，你看到的是新聞，我們看到的是背後誰在操控這個世界。加入會員可以取得獨家視角的通行證，你將優先取得更深的觀點判讀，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歷史脈絡拆解、局勢推演邏輯。同時解鎖會員勳章、優先互動權、問題解析、幕後花絮，支持我們制作高品質的影片。點擊下方的加入鍵，一起成為戰友吧！我們會員頻道見。